视体育室。北京时间8月4日，据体育新闻报道，凯尔特人已经和 PJ 多奇尔签下一份双向合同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多奇尔上赛季效力于雷霆期间是穿35号球衣，这是凯文杜兰特效力于雷霆时所穿的号码。多奇尔现年21岁，他身高 1.98 米，体重91公斤，司职控球后卫，是2017年的落选秀。多奇尔在2017年8月9日和独行侠签下一份合同，但在10月中旬就被裁员。随后他与雷霆签下了一份双向合同。多奇尔上赛季仅为雷霆打了两场比赛，他总共打了3分钟，总计二投一中得了2分和一个篮板。而上赛季在雷霆发展联盟下属球队俄克拉荷马蓝色队效力期间，多奇尔场均能拿到 12.9 分、5.6 个篮板、2.8 次助攻和 1.3 次抢断，投篮命中率为 46.4%， 三分球命中率为 33.8%。 凯尔特人此举完全出于以备不时之需，毕竟在控球后卫这个位置上，他们本身就拥有凯里欧文、马库斯斯马特和特里罗奇尔这三名球员。也就是说，只有当凯尔特人的控卫线出现较严重的伤病情况，多奇尔才会得到机会。展雷免责声明，本文来自腾讯新闻客户端自媒体，不代表腾讯网的观点和立场。